朋友甲来加油声，甲伊加油咧，伊互因同齐来引导。即摆你准备哦，来，观众朋友来。 起点的地方啊，不然你个球啊会对等随这个准备，观众朋友加油加油，当着引导加油加油，加油加油，这么向着加油加油！哎呀哎呀，观众的声音，观众朋友的加油声不够大啦啊，加油声不够大啦，所以呢，如果我先走哦啊，要回到原来的地方，起点的地方都开始。 这个看你来看，同齐一类足紧张搁刺激的咧，所以呢，观众朋友，若要看因精彩的镜头呢，大家加油声啊，加油声啊，搁大声者，互因同齐来引导哦。即摆两只船啊，两艘船要回到原来的地方，起点的地方，重新开始。 咱的观众朋友很好，真好，伊来讲也无彩看，是安怎伊咁样安那来，要来同时去无？迄就是引导员嘛，这引导的因会看，互相会看，互相会看来，我甲你旗鼓相当，我若起步较慢，我就来超我，我若感觉我起步较领先一撮啊，也是我两队旗鼓相当，两个同齐拍落去。 按个成举哈，才开始向前滑啊！这观众伫平时伫问的讲是安怎来，无彩看，伊是安怎看，就是安尼看来。相同的引导员吼，拍落来的人会看，然后才会看讲，我若旗鼓相当，我若感觉讲我起步紧一点嘛，我就甲超我，我若感觉我起步较慢，我就来超我。所以呢，又要回到原来的地方，这个是咱的传统看无感官的所在，没有裁判啊，裁判呢？ 地点的所在由引导员来同齐引导开始。手机呢，上前手的机两岸的观众都是裁判都是裁判。对岸的观众跟我们这边司令台的观众就是裁判。今摆呢，两队回到原来的地方啊，地点的所在，要过来进行的更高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接下来赶快再来演奏一首外国的《澎湖湾》，谢谢。